他是历史上杀人最多的皇帝，也是用刑最残酷的皇帝，足有150,000官员被杀，冤假错案更是堪称历史之最。可是如此残暴的皇帝却深受百姓爱戴，而且还称他是一代明君。这个皇帝是谁？他又为何被百姓称为明君呢？大家好，欢迎回到华人历史讲堂，您的点赞订阅是我坚持的最大动力。在中国历史上有很多残暴的君王，他们无一例外地被百姓称之为暴君。可是有一位皇帝却是一个另类，他是明朝开国皇帝朱元璋。当了开国皇帝的朱元璋逐渐暴露了自己本性凶残多疑的一面。他相貌丑陋，最听不得有人议论他的容貌，但是却格外好色，于是在登基后广纳后妃，甚至连跟随马氏多年的丫鬟也没有放过，也被他强娶入宫。而那些自朱元璋贫寒时就跟随他奋力搏杀的将士们，更没有一个有好下场。比如说刘伯温被毒死，徐达发被拥吃蒸鹅而死，胡惟庸直接被处死，大将军蓝玉一案更是一口气杀掉功臣9%。此时跟随朱元璋打天下的开国大将已经只剩下寥寥几人。因为是从草根一路做到了皇帝，深知底层人民的辛劳，朱元璋最为痛恨贪官。他针对贪官制定了史无前例的酷刑，那就是剥皮食草。先将受刑人的背上用刀割开一个小口，然后往里面灌入水银。水银不被人体吸收所到之处皮肤和肌肉会分离开来，就这样将人皮剥下来，然后填入稻草，做成稻草人，游街示众，受刑人会在极大的痛苦之中缓慢死去。刚开始，朱元璋的这种酷刑确实震慑住了很大一批贪官污吏，但是朱元璋逐渐昏庸，他的残暴与日俱增。洪武29年，因为怀疑内宫中有人与宫外私通，朱元璋认为这是大大丢了他的面子，于是他下令将内宫太监宫女将近5000余人全部处以剥皮食草之刑，明宫中一时流血飘橹，血流成河。据记载，朱元璋在位期间一共屠杀了150,000贪官，这也使朱元璋成为历史上反叛最狠的皇帝。他认为只有屠杀才可以整治朝廷中的贪官，屠杀大量贪官，制定严苛的法律，才能维护他打下的江山。他屠杀贪官的行为，老百姓是非常认可的，所以在老百姓的心中，朱元璋是一位好皇帝。这也就是朱元璋在残暴的屠杀后仍然能得到百姓爱戴的原因。不可否认，朱元璋的屠杀有些残暴，甚至不近人情，但这样的屠杀巩固了王朝统治，保证了百姓生活的利益，得到了百姓的爱戴。